随着警察叔叔的官宣，巴黎女员工案尘埃落定，王某文不被批捕，终止侦查。对于周某而言，这是一个颇为尴尬的结局。费尽心思想要搬到的王某娃安全了，不想牵连的张某客户却进去了。8月23日，在丈夫被监视居住后，王夫人微博喊冤，发布我丈夫有错无罪文章，痛斥周某刻意撒谎、主动猥亵、陷害老公等，并曝出草莓音大料。选择信任的王夫人，虽然失去了老公的高兴，但据其行为推断，两人依旧会搭伙过日子。而周某经此一劫，那个当初爱她如命的老公是否还能一如既往的爱她，倒要打个问号了。